娱乐圈一圈，同你圈出最想知嘅娱乐新闻。热爆演艺圈话题，同你逐格睇。台北电影节得奖名单出炉，周杰伦最新 MV 引爆话题。韩国首个 LGBT 综艺节目被杯葛，女团 aespa 首次踏足联合国。记得今个星期五下午6:45和晚上10:20，娱乐圈一圈。